啊，这就本身这 AirTag 这做的蛮有质感的，就是一个苹果，跟下苹果 AirTag 抽出来，电子 iPhone 11靠近它，它会自己感应吗？AirTag 进行连线，制定项目就是这个名称叫做爸爸老人机，选择这个一个红色传统电话，爸爸老人机 ，OK， 连线中，那就完成了，那就按寻找看看，放声音，寻找，哇，一开始就找到了，播放音效。OK， 那就完成了。